你还在因为作业难度大而烦恼吗？你还在因为高空作业车进不了市区而错失赚钱机会吗？现在神百厂家全国发售新款 GK30型高空作业车，拥有7节臂、6节同步伸缩、双举升油缸，晃动性小，稳定性强，举升高度28.3米，还有1.6米大吊篮，延展伸缩灵活，可以容纳多人操作。蓝牌车型可进市区 ，C 证可开哦。重点来了，采用宝钢960高强版，3方操作，标配无线遥控器，操作灵活，免购置税，低首付，厂家直销，价格优惠。